轻轻敲醒沉睡的心灵，慢慢张开眼睛。不灵了，不灵了，我不灵了。是否一人孤独的整个孤独？奶奶，奶奶，我没有铅笔了，给我两毛钱买铅笔去。吹动少年的心，让昨日脸上的泪。别再剩下鸡毛掐下去了。他独寻找天空的翅膀，候鸟出现。老板，要两根辣条。在那远处，自己拿吧。荒无情的战火，依然纯粹的消息。雨山白雪飘零，燃烧少年的心。是真心。老板，再来多少条子？小白兔五毛。等一下。轻轻敲醒沉睡的心灵。嗯。看似忙碌的世界，就给你。谢谢老板。不停。春风不解风情。